大家好，我老舅啊，早上池子给我打电话了，说有个马犬，让咱去接回来去，我也不知道怎么回事呢，问问主人。你给他打电话吧，打电话问问在哪，咱们去接去。小白熊吗？是不是？你重打一遍。你那狗在哪儿啊？那狗啊，你现在在哪儿啊？在恁家呢。娘家哪块儿？恁家恁家鱼池道口知道不？鱼池道口啊。啊。娘你加个位置吧，发个那个。我们现在红心乡呢。红心乡呢，不对，往那吗？一会儿往那走呢。我到那儿给你打电话呗啊。新发小镇。新发小镇，我从那个国道那边走。也行啊，我到娘家到。哎，那个什么浴池啊，那个。娘家浴池那块儿。那个拆迁房的那儿。就拆迁房那块儿就那块儿到那儿等你们，我给你打电话，行吗？好嘞，走吧，咱。咱们现在到地方了啊。他这地方也是动迁了，是不是？这哥们儿现在，你看这地方也动迁了。他这狗是怎么回事？走吧。这怎么回事啊，哥们儿？哎呀，这个狗是怎么的啊？我是在清风北院里捡，这狗吧，当时就是可哪走，差点没车撞了。啊，流浪狗。然后我一看吧，它是找不主人了，我寻思吧，赶紧就是看我吃个帮忙，把它主人找着，然后给人送回去。咱这狗不是咱偷的，但是我就是希望能回到自个主人身边。但是你说它主人太粗心大意了，你自个你晚上出车祸。你怎么能带狗出来呢？带狗出来的时候你应该注意点啊！你不能说的给它自己，你就自己上货，你不能你得顾着它点啊！给丢了。对，咱也不想要人东西。我寻思说吧，我寻思我师哥他人脉广。然后吧，帮他找个主人。行。好，那我昨天晚上差点没让货车撞着。我一看这不行，到时候。你说让哪狗放抓着，再给上。对，那对，就害怕这块儿。再说他家主人你看那个着急。是吧？跟我回家吧。他是上货。是谁家？不是院里，他要半夜上货嘛。我一寻思，有人干活把他只是上货把狗落下了。你忘了？院里车早上这个车特别多，反正跟让这撞就不好了。对。撞了，你说到时候你说他也不说撞了，这说车挺得着急，那咱也不是自己，这是赶紧找主人。注意点，这么你说不好。哎呀妈，你心眼真好使，真好。走吧。找主人去。老着急了，这狗就搁哪找家这。他这是那个走丢的，是不是？对。不是流浪狗走丢的。走丢的。哎呀妈呀，你这心眼真好使，真的。这主人，我跟你说，看到这视频，是他得感谢你。家宠物上花注意点。他们有的说要抓回撒狗肉，我说你别的了，我说那我领走。我说我知道那个有个救护站。我说救助他回去找主人去。我说对。本身现在呼吁不让吃狗肉。对呀。哎呀妈呀！等会啊。他是在新国品大概是4点10多分钟。4点10左右，我看了。你就看到他这没人管他这个。对，然后科长走是找主人。吧，我一看都几点了，都4点半左右了。我就回去我领，他那是想领回杀狗肉，杀他，我说别杀。
那这狗能杀吗？就是啊，你看你再你说你不杀又我这都天天都呼又不让吃狗肉。对呀，行，看看吧，这是谁家的？完到时候给你找主人吧啊啊！看看能不能找着，你的主人啊。别怕，随意就好。别害怕了，没事儿。先到我们那儿去吧。完了那个找到你主人了，完了让你主人去再接你去啊，去接你去啊。好嘞，还是好人多呀。好久，淘这狗，马犬这玩意儿是，找不着你家，那你说老细老大了，嗯，主人找不着了，别人谁弄着跟谁走。那你咋整啊？那狗这玩意儿不就这么回事吗？昨晚俺们救一个嘛，主人找着了吗？雪纳内啊，雪纳内啊，救回来的嘛，我的主人，来给你找主人吧，找不着主人你就在我你就待着吧啊。今天我跟吃狗这个，我说家狗这狗讲这玩意啥要吃错。嗯。什么领一马说这送吃的话，人卖狗。对。每次说没准他怎么看对，你这如果说看到咱们的视频了，是不是？一看是他家狗，他丢了，他可以去看看去啊，对不对？如果说要真是他的，咱就还给人家呀。对，现在还有一种，现在就是说的，那个西湖水市场里边有个超市啊，大金毛，就不知道谁领走，丢了。而且那个院里头监控，我说的，我说您院里头监控，你别监控啊，看谁领走了。说那院里边都是常上货的。对，常上货的，对呀，都常上货的。要是说他本身跟院里上货，谁都熟悉。你说给俩钱儿，就给领着。对。现在这个做东西吧。给你找主人吧，啊，那小出的，是不是没吃饭呢？走吧。你还买面包给他了，真好，真的挺感谢你啊，真的。我们那个没事，我也看我车那个发那个短视频。行，来吧，关上吧，完了给他找主人。拜拜。你看看这好心人。哎呀，行了，咱们先给他接回基地吧，完了给他找主人啊，完了也谢谢你了啊。那个麻烦你了。没事，行。那老舅，我这车那个脚怎么样了？好多了，现在。行。这边不都冬天了吗？你那儿冻了。咱们现在到家了啊。你看那干啥呢？啊？可听话了，往这块。咱到家了啊。完了，你是谁家的？完了，咱录个视频。你谁家的？完了看看啊。你谁家的？完了，给你找主人，给你找着啊。我估计咱这视频发出去，肯定他要是那啥的话，着急就能看着。能看着你。完了，你让主人来接你啊。那小鼻子湿乎，多好呢。还长得那个俊哈。你叫啥名啊？旺。好了啊，旺财呀，你是叫旺财吗？你是叫旺财吗？找主人啊！你怎么还丢了呢？主人找不着了。走丢的呗。哎呀妈呀，走丢了还。好好的啊，我找主人啊。多好的小狗。回家我给你放东西啊。走吧，下车吧，走吧。看看啊，咱们看看啊，谁家的，赶紧的。来吧，下车了，你抱他吧，老舅。你别走吧，我抱不住啊。抱不住。你抱他吧，我还牵不走。下来了，行，牵住了啊。等我吧。走。吓得呀，都不敢走了，看吧，一看着狗多了。走了，好了，不敢走了，你抱他吧，老舅。咱先给他放在笼子里。
放里吧。好了，别叫了，别叫了，你们。好了。完了，一会儿给它整点粮。早上喂了那人给喂了2个面包，走丢的这狗，这不放咱这儿，咱们认识的那个池子认识人多吗？帮找主人啥的。行，甩这把。丢的。先不改了。啊？先别改了，练着。先放这吧哈。这个狗吧哈，主人看到吧哈，完你就联系俺们，完了直接干啥？联系俺们，完你过来上俺们集体来取，也没时间给你送啊，主要是哈。对呀，他丢狗的，我跟你说，他也着急。啊。完了，这狗呢，人家也是，哎呀，没有主人了，你说，他找着主人肯定很高兴啊，是不是？今天视频说到这吧啊，给祝贺老舅啊。